男人怎么也没想到，自己竟然会转生成一个御姐，而且自己好像不会说人话了。就比如他想礼貌地询问现在的情况，话一出口却变成了这副德行。ちょっといいですか？いまいち状況がつかめぬのだが、世に説明をしてはくれぬのか？男主话刚说出口，整个人都傻了。刚才那语气是不是太嚣张了点？于是他想解释补救一下。面を上げろ。そなたたちの間ではそれは普通の姿勢なのか？だとすれば、世の無知を詫びよう。違うんだよ！これじゃ盗難した嫌味だ！しかもなんでこの喋り方？ゲームの時のルースの口調じゃねえか！原来男主因为答应了游戏官方的任务邀请，竟然直接穿越到了自己正在玩的游戏里。更离谱的是，穿越后的角色居然是他亲手打造的最强凤傲天路法师。角色自带的被动技能威压一开，直接把国王一行人压在地上痛苦哀嚎。懵逼的男主赶紧把威压关了。而刚才那一幕也让神官们魂飞魄散。他们本来想召唤勇者助阵，结果阴差阳错把被封印的大魔王给复活了。其实他根本就不是神官口中的魔王，只因路法斯这个角色不仅在游戏里首次统一了世界，成了世界最强，还在一家独大后把势力分成了自己率领的大王军和勇者率领的光之军团两大阵营，把官方原定的魔神王晾在一旁，展开了游戏史上规模最大的一场决战。最终结局是男主被封印在亚空间200年，如今却被这群神官意外放了出来。熟悉了角色的各项技能后，男主第一时间杀到了自己创造的天空之塔。不过有件事让他觉得很不对劲，自己明明刚穿越到这个世界，为什么会有一种莫名的怀念感？走进据点内部后，一个蓝猫早已等候多时，他是男主当年创造出来管理据点的 NPC， 没想到如今居然觉醒了自我意识，还足足等了自己200年。从蓝猫口中得知，当年打败他的7名勇者分别建立了不同国家，其中4位已经寿终正寝，另外3位至今还活着。至于魔神王，他依旧存活于世，七英雄根本不是他的对手。但男主更关心的是他当年收服的12星天现在怎么样了？那是游戏里最难捕捉的怪物型随从，因为当年比较中二，觉得大魔王身边得有4大天王之类的手下才有排面，所以才专门建立了12星天这个组织。蓝猫表示知道其中6位的下落，其中2位因为想干掉复活男主的人类，已经投靠了魔神王。男主忍不住感叹，都是因为自己当年不够强才会有这种结果。不过既然他回来了，首要任务就是找回12星天。在蓝猫的带领下，男主来到最近的斯贝尔国，七英雄之一的梅格雷兹就住在这里。蓝猫表示自己守在这里太久，已经穷得叮当响，得先赚点经费。最简单粗暴的方式就是当冒险者接委托拿报酬。两人挑了击杀猪人的任务，随后按村民指引来到任务地点。开打之前，男主有点忐忑，毕竟这是他穿越后的第一场战斗。打开面板一看，各项属性技能全满级，这下他瞄得稳了。下一秒，他随手凝聚出数把飞剑，门口的猪人瞬间被团灭。里面听到动静的猪人一窝蜂冲出来把男主围住，最后面还有一只稀有大型猪人。可男主一点也不慌，只因这群怪物的动作在他眼里宛如慢放。脆い。あまりに脆すぎる。お前、今のが見えてなかったのか？なるほどね。オークたちとの時間軸の圧倒的なズレ。あいつらが脆くて遅いんじゃねえ。俺が強くて速すぎるの？これは戦闘などではないな。遊びでするな。これはただの虐殺だ。事后男主很是纳闷，这么简单的任务怎么没人接？殊不知如今的世界武力早已衰弱到令人发指，比如意外召唤出他的剑之国，最强剑士也不过120级。男主彻底不敢相信，200年前游戏里还有一堆和他一样1000级的满级玩家，就算时代再落后也不该弱成这样啊。然而对蓝猫来说，男主当年的时代才叫异常，毕竟每个人都只有一条命，能在不死的情况下冲到满级的强者本就极其罕见，还得日复一日持续战斗才有可能做到。此刻男主终于意识到，这不是游戏没有死后重来的机会。很快两人再次上路，得知曾经的手下牧羊正在攻打水之国后，男主打算提前去埋伏。不过在此之前，他得先去图书馆恶补这200年的历史。结果完全出乎意料，世人对他的评价褒贬不一，甚至大部分书籍都是正面内容。男主还以为自己曾经侵略整片大陆，用绝对实力统治所有国家会遭世人唾弃。但当他随手翻开一本史书，里面记载了他200年前瞬间统一大陆的历程，期间数次拯救过附属国的人民，可人类最后拒绝了他的统治，由7位满级勇者带头联手封印了男主。而这正中魔神王的下怀，魔族曾经最畏惧的就是男主和12星天。最大威胁消失后，魔神族立刻卷土重来侵略人族，以7勇者为首的人族被打得节节败退，人类的生存圈不断被压缩，魔族随时可能发动总攻，人类早晚都有灭族的可能。
这让男主大为震惊。没想到自己一时兴起的举动，差点导致这个世界的人族走向毁灭。然而他才刚走出图书馆，整个水之国突然剧烈震动。蓝毛表示这里很少发生地震之类的灾害。男主判断这一定是牧羊在搞鬼，因为对方拥有制造地震的能力。与此同时，水之国首领七勇者之一的贤王也意识到了异常，他将周围湖水炼化成水魔像，在这200年间成了居民的守护神。所以面对牧羊的袭击，居民都没有太过恐慌。男主查看了一下水魔像的面板，居然高达500级，并且血条极厚，但凭这点数值可不是牧羊的对手。为了更快赶到现场，男主当场把碎石炼成飞行器，载着蓝毛全速赶去。但有一点他始終想不明白，牧羊是喜好和平、人畜无害的魔物，为什么会反复对人类发動侵略？世が英雄たちに撃たれたからであろう。泣いていた羊がな。また俺のものでない記憶が。ルファス様？問題ない。急ぐ、リーダー。得知曾经的手下牧羊，如今竟然助纣为虐，帮魔神入侵人类世界。男主决定前去阻止，但他没有急着出手，想借这场战争摸一下当今时代的战力水平。结果大失所望，放眼整个战场，最强的也不过82级战士，跟他1000级的等级差了108000里。照这个趋势下去，光是魔物里的虾兵蟹将就能轻松碾压人类。就在人类阵营节节败退，即将团灭之时，七英雄之一的贤王出手了，瞬间无数魔物被冰枪刺穿。如此大范围的魔法攻击却没伤到一名人类士兵。男主查了一眼贤王的数据，惊讶地发现对方现在只有500级，状态栏上还挂着下半身瘫痪的诅咒。随后他从蓝毛口中得知，在他消失的200年间，七英雄败给魔神后全部遭到了诅咒，实力直接腰斩一半。这时敌军大将牧羊来到现场，男主没打算急着相认，想先观摩牧羊和守护神的大战，看看这200年间牧羊有没有长进。按理说守护神属水，牧羊属火，牧羊理应被守护神克制，但牧羊那高达800级的等级，却让他反过来和守护神打了个五五开。牧羊找准机会朝贤王释放魔法，贤王只能让水魔像回防，虽然挡住了攻击并压制了牧羊，但根本伤不到对方分毫。男主从一旁看出了端倪，牧羊从一开始就没打算击杀贤王，而是要趁机削弱守护神的血量上限。以贤王如今的实力，根本无法再造出一个同级别的生命体。牧羊这是在用以伤换伤的消耗战术，等撤退后下次再卷土重来。但守护神的生命却永远回不来了。男主不打算再看双方菜鸡互啄了，于是他朝着牧羊飞速冲去。悪いなアリス。要は復讐など頼んだ覚えはない。頭を冷やせ。これは何者だ？苦戦しているようだな、剣王殿。这屌炸天的语气让贤王瞬间就认出了男主。临走前他提醒男主，牧羊的行为很不对劲，背后一定有人在操控他。与此同时，被打飞2500米的牧羊也开始好奇男主的身份。男主懒得跟他解释，直接释放威压让他自己感受一下。这感觉牧羊太熟悉了，他的心里立马有了猜测，却还是不敢相信，毕竟他的主人200年前就已经死了。男主对此表示理解，然后决定先把牧羊打一顿再说，毕竟自从穿越到这个世界后，还没好好享受过一场真正的战斗。来い。ふむ。200年経っても甘い癖は変わらずか。可愛いものだな。よし、ヨガ抱きしめてやろう。どれ、久しぶりに撫でてやる。そう、顎だ。次は腹がいいか。牧羊被暴揍了一顿后，决定使出压箱底的大招。他释放出目前最强的攻击魔法，虽然在男主眼里还是差了点火候，但这种强度的战斗刚好够他活动筋骨。来るがよいアリエス、そなたの全力、ヨガ受け止めてみせよ。结果毫无悬念，牧羊被压制在地上动弹不得。男主随手一弹，又把他弹飞数米。本来还想再打一会儿，牧羊却已经不想打了。此刻他无比确定，眼前这个男人就是他真正的主人。这就是牧羊的人类形态。
牧羊整整哭了20分钟，男主才终于把他安抚好。他瞄了一眼牧羊的面板，等级和游戏里差不多，但能力值提升了不少，大概就是这200年来的成长积累。有意思的是，牧羊是他当年第一个收服的魔物，现在也是第一个找回的12星天。缘分这东西真他喵奇妙。得知男主正在寻找老队友，牧羊毫不犹豫选择追随。事后男主问他为什么要攻打苏维尔国，牧羊表示他袭击人类国家是为了给主人报仇。明明路法斯陛下的目标是打造一个不用畏惧魔神族的世界，人类却背叛了他，把他的一切彻底摧毁，而那些战犯反倒被当成英雄，厚颜无耻的活着。男主安抚情绪激动的牧羊，告诉他自己并不想复仇，他更想知道的是，到底是谁在背后煽动并利用牧羊发动战争。与此同时，作为幕后黑手的红毛突然感知到利维亚的力量大幅削弱，这正是攻陷苏维尔国的好时机。他召集了所有等级80级以上的魔物组成精锐军，准备将人类杀个片甲不留。花了这么多年煽动牧羊的复仇心，终于看到成效了。利用当年帮助人类的12星天，把人类逼入绝境。可就在这时，一声巨响，红毛转头发现地上出现一个巨坑，他的手下更是倒了一片。牧羊带着一张生面孔出现在他面前，红毛还在那煽动牧羊对人类的恨意，牧羊却明确表态，自己不会再做让魔神族渔翁得利的事。红毛听后索性也不装了，既然你已经失去了利用价值，胆敢与魔神族作对，那我就亲手除掉你。男主决定亲自上场，毕竟牧羊刚才跟他打的时候伤还没好。红毛承认男主那一击确实很帅，但他手握冰炎魔神的秘籍，左手火之高兴，右手冰之哀伤，双剑合二为一时，所有敌人都会化为灰烬。结果让男主大失所望，吹得天花乱坠，实际上只会在周围上蹿下跳，对方压根不知道自己在男主眼里跟智障没什么两样。嘆くことはない苦しみは一瞬である。それが僕の慈悲。むしろ君は死の瞬間僕に感謝するだろう。この苦しみから解き放ってくれてありがとう。この僕に打たれることを何よりの誉れと思い、栄光の闇へと打ち当てるがいい。射天ゴールだ。うるさい。男主一拳上去，直接给他干到千里之外，世界瞬间也安静了。男主感叹这幕后黑手也太弱了吧。蓝毛突然窜出来化身金牌解说，所谓七曜是魔神族7名将军级人物的称号，已经算是除魔神王及其子嗣之外的最强战力了。男主表示这才300级啊。蓝毛说这就意味着魔神族也变弱了，人类虽然败给了魔神王，但那边也损失惨重，不然世界早就毁灭了。牧羊注意到男主没有杀死任何一只魔物，男主表示这些魔物都是被人利用罢了，他把所有魔物收入麾下，下令不许攻击人类，然后让他们个回个家个仇嘛。事后男主回去见了贤王，穿越之前他和操控贤王的玩家经常一起联机打怪，所以他需要确认对方是不是也是玩家。可他却发现这个国家早已腐朽不堪，被贤王守护着的人类高官根本不在乎他的死活，只是庆幸自己能得救而已。当男主露出真容正式打招呼时，看到贤王一脸惊恐的模样，他终于意识到这货只是游戏人物，并不是当年并肩作战的玩家。到头来在这个世界里，他还是孤身一人。贤王想知道路法斯再次出现，难道是为了嘲笑他们？男主早就猜到了，那些批判所谓英雄的书籍是贤王故意派人搜集的。比起被人尊敬，贤王更希望被人抨击，因为他对封印路法斯导致魔神族入侵这件事满怀自负。男主并没有责怪他，对男主来说这不过是一场游戏。他反过来安慰贤王，如果他们对自己不满群起反抗，只能说明自己做的还不够好，他也没有任何憎恨他们的理由，所以贤王完全可以抬头挺胸做人。这番话如沐春风，让贤王想起了当年一起喝酒的时光。每个人都大谈理想，贤王的梦想是打造一个让精灵能抬头挺胸活下去的国家。男主觉得这想法太委婉了，他的梦想是称霸世界，打造一个不必再畏惧魔神族的理想家园。小伙伴打趣表示，你能称霸世界的话，我他喵倒立吃屎。男主说等我成功那天，你一定要吃给我看。最后大家都开心的笑了。贤王问男主接下来有什么打算，男主打算继续找回12星天。蓝毛提议可以去黑衣的王墓看看，男主没听错，那正是他自己的坟墓，那是200年前路法斯的仰慕者们自发打造的世界最大建筑，最顶层存放着路法斯过去使用过的装备和财宝。12星天的天秤利布拉200年来一直守在那里，可这时贤王却表示，如今的利布拉已经变成了会无条件杀死接近顶层之人的杀戮机器。男主好奇为什么那些人冒着被杀的风险也要盗墓。贤王表示这200年来不止人和魔物，连武器和道具的水准也衰退了不少。随着大量传说武器在和魔神王的决战中遗失，现存的几乎都在路法斯的坟墓里。对现在的人类来说，那些全都是梦寐以求的珍品，可惜至今没人能成功拿到。贤王请求路法斯带走利布拉之后，要是有不用的东西，希望能留在坟墓里。作为报答，他将送出一件道具，这能帮助男主把身后那对显眼的黑翼隐藏起来。以下是本集的细节解析：男主穿越后第一个危机不是战斗，是生理性别的颠覆和语言系统的失控。礼貌询问从嘴里出来变成可否向朕解释清楚，这不是性格中二，而是路法斯这个角色的底层代码在接管宿主。身体改变了，声带改变了，语种改变了，连道歉都会被系统自动转移为居高临下的命令。对男主来说，成为路法斯不是穿上皮套，是被一个满级账号反向同化。2颗雷和鸟的消失是最表面的东西，真正可怕的是他不知道自己说出的每一句话到底是谁在说。那么本期视频解说到这里就结束了，咱们下期不见不散。